录的第20期火星，第一次来终极特工的时候，我杨迪还有艾克丽丽。杨迪第1期下来以后，他就坐下了。我在这儿做了20，我微博粉丝现在是270万。哇！我估计下面的很多高级特工应该是没有我多的。我就30多万，你买的。现在到第3季，大家好像不太喜欢跟那个互动了。比如说，你看老薛在前那个1、2季的时候，你看看他在地板上有多少次摩擦，跟人肉体有多少次碰撞。真的有。但是你看他第3季，他没有这个地板的摩擦，也没有肉体的碰撞了。怎么现在都不接地气儿了，都不往下走了？而且之前第1季说的最多是我的愿望世界和平，然后要不就是我比钢筋还养殖，要不说神经病啊。到第2季说的最多就是整段垮掉。到第3季连说都不说了。真的吗？他也现在是副局长，他是直接，我现在是副局长了，对不对？我怎么能在家整段垮掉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沈梦辰，你别说话了，这一季和前2季比起来，你少演了多少情景剧，少唱了多少歌，再也不在舞台上绽放你的舞蹈和舞姿了，而且你还去巴黎时装周看秀，还落了那么多季没有来。前锋哥我觉得特别好，前锋哥是特别可爱，这3季以来就是一直特别招人喜欢。我是一直都保有热情的。就看到前锋哥就是觉得有他真好，没他也行。这是开玩笑，这是撒谎。哎，5秒之内走人。对的，薛之谦，你有没有觉得不容易？大家对你期许那么高，我也不容易啊！我今天再到这边来，是我昨天晚上那个飞机 delay，然后我就在机场等啊，飞机怎么还没飞？等了5个多小时。你知道我心里在想什么？最好取消。你不想来？哎呀，天哪！你不想来？我想的是一样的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拍的那么不走心，我现在一点默契都没有。而且我觉得高级特工都特别不爽的一点就是有笑点记录员这件事。我觉得以前火星大家所有的特工都是一个集体，节目好看也是我们所有人努力奋斗贡献。但是现在笑点记录员呢，就像杨迪请过来的，每一次都是他。你们是不是杨迪粉丝后援团的？杨迪现在变笑点最多人了，个人英雄主义凸显的一塌糊涂。哪有？我对各位真的没有意见，但是我想说各位都是垃圾。没有人。没有，杨迪，你就在这个屋里别出去，你才垃圾！我告诉接下来局长就你当。听我说，我真的要告诉你们一个秘诀：你们讲故事的时候，有的人喜欢盯着局长讲，有时候盯着附近的特工讲，不有笑点记录新来后，你盯着他们讲，你讲完以后你还要这样。哎。他们很重要哎，你不得给他使眼色。其实杨迪真的有时候我们说完一个故事，或者我们说完一个段子，一定要盯着笑点记录新人。你就别盯了，你要避开眼神那么垮的段子，还盯别人，会给你。还有，我建议取消笑点记录新人。我也建议，是不是啊？我来，同意取消笑点记录新的，请举手。不同意。这么多人啊！雪芙，你每次都一个笑点，你还不取消啊？那这样子他们就没工作嘞。你看，烧饼也没说取消。我为什么没有举手啊？因为下一期可能没有我，跟我没有什么关系。说的也有道理。好，是这样，既然大家都有这样的一个愿望，我作为局长的话，那我就还是要考虑大家的感受。我们取消笑点记录新，我的亲戚就这样。下一期我们换成垮点记录新人。这你挖了个，你的身材可以，全看你了，耶，全看他了。火星变成他的时代了。其实这个前2季我是观众，对，后1季我真是深深的参与到咱们这个当中。前2季大家伙都互相帮助嘛，一方有难8方支援，你说什么我来附和，你要演什么我就跟着演。但是我一到这个节目当中，根本就没有这种现象。挺好，有共鸣，真的有。我91年的，我容易吧？26岁出来混社会，91年的，91年的，太不像了，太不像了。刀比是91年的，我真的是91年的。对你做了什么？我出道14年，我没有在火星这么垮过。我在5000人的体育馆演过，我在1万人的体育馆演过，我在国外也演过，我在国内也演过，全世界所有的剧院，基本上我比你演的地儿多。真的假的？我比你演的地儿多，比你演的地儿多。还告是吧，这位特工？怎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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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好！哎呀！
我在所有全国各地的所有大小剧场都没垮过，服100多万人的观众，我都没有垮掉。那是因为什么？那是因为你的搭档好。不对，为什么只在这儿垮呢？因为没有人配合我，我就发现杨迪，你记住了啊，你岁数越来越大了，小心啊！你这种出来作孽这种效果啊，人家说梗的时候你搅和人家，人家说梗的时候你搅和人家。小比把自己的垮背负在我身上。人要互相帮助，人家说包袱说梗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老给人家。其实这方面我真的要自我检讨一下，因为别人在讲的时候，第一我不是插他话，我是怕他不好笑，我真不骗你们，所以我有时候插。但是我反应比较快，有时候一插成人家的结局了，就很尴尬。但是我还是要说那句话，我其实不叫插话了，我插的是梗。还有，我发现，在场所有坐着的终极特工根本就不是特工，就是他一个人的粉丝。道路自己了，完蛋了！这一天，烧饼，烧饼。爱听不爱听？这天烧饼怎么了？我说的是事实。我作为一个烧饼，我们不要编整，我们也有粉丝来的，我们也有的粉丝，对吧？对啊，你先说。我作为一个长期在舞台上从事演出的一个喜剧人员，完了，烧饼豁出去了。烧饼真的不想录了。你听我说完，我们得出一个。烧饼，你是不是拿这个当最后一期录啊？所有人，come on！超委屈，说出来。其实我无所谓的，因为我实在不行，我还可以回去说相声，对不对？我发现啊，全场都是薛之谦一个人的粉丝是有根据的，在我们这个相声行业里边啊。谁最火就愿意听他讲笑话，这倒是。他哪怕说的不可乐，大家伙也想听他说。薛之谦哪怕这都垮掉了，大家伙也觉得哇，这个故事好好啊！天哪，都不敢举了。有没有这个感觉？全场都想听薛之谦一个人说，薛之谦说，都在薛之谦最后一句说不出来了。大家伙好吧，那听听局长说。哇！烧饼今天疯了，谁把烧饼逼成这样了？我不知道。头2期说我有好多垮掉，我回去我自己也有分析，因为我作为一个相声演员，我最怕别人说我垮掉，然后垮的我吧，在相声这个舞台就有点没有自信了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我就发现是因为大家伙在这儿可能对我不熟悉，喜欢听现场的你们这些老特工讲梗。如果说大家伙对我很熟悉的话，带着那种人物性格，我要讲出来这个梗，大家伙可能觉得不是那么可乐，但是给我一点尊严，谢谢大家。烧饼加油！加油！不是啊，烧饼真的认真了，认真了，烧饼太认真了。那烧饼跟你讲，我们所谓的垮掉，这开玩笑，就是因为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要点那个垮掉那个点？对，因为现场干掉以后，那个只要我们有人提到垮掉这话，它就会变成一个笑点。你懂吗？我们其实想补救你，并不是说就是因为看了你老说这垮掉，在我们去年的这个封箱上面，我带着所有人都说垮掉，影响的我师傅很不开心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完了。哇，烧饼真的是压力大嘞，他走心了。我告诉你们，完了，现在好多节目里面啊，都在用垮掉，都在用这些相应的这些词儿。我们都是善意的。你先别着急啊，你知道吗？陈赫已经算是异能感强的人了。我先跟他说，我说我要去了一次火星情报局，哇，他那个地方有一个超级奇怪的气场，不能说气场，他说简直是个结界，你知道吗？我说我不是看到你里面卖萌啊，在卖，就是有这样好。Victory， 这个人应该很厉害。对，他说好，我是硬撑的，我是那个再也不想去了，根本不敢去。他太垮了，垮，就。所以我们的节奏什么相对来说很快。那个陈赫也跟我说过这个事情，他说他录过所有的节目，你们这个火星情报局是我录过这世界上最难的节目。对。然后他整个人干掉冰化，就是给他多少钱他也再也不来了。张含韵上次也是给我发信息说，梦辰，你能在里面生存太不容易了，我们一起下来一句话都没有，太难了。局长，珍惜现在身边能上火星情报局的高级特工吧。不一定哪天就逼死几个，我跟你说。没有，因为来的每一个人啊，我感觉大家都是有分工的，你有发现吗？这边插梗，好不好？插梗。这边呢是你手放尊重点啊，这边插梗啦，插梗。这边是锁骨，拉腿，对不对？你漂亮。人家谁要拉腿啊？你看
向前锋，因为跟局长关系好，是啊，宪哥啊，对，这个啊，我承认。然后这边田园嘛，对不对？比我还垮嘛，对不对？好啊，然后旁边维维广告表演一绝，对不对？烧饼。师门背景深厚，这个是每个人都有自己厉害的。我们靠什么？我靠薛之谦啊！对，靠薛之谦啊，对啊。但是啊，都是有背景的。其实呢，芊芊呢也告诉过我，在这个地方。谁都靠不了，在这边大家只能给你一些反应，你得靠自己有决心。我就自己脑子里面在想，我能靠什么？还得靠自己。我都比你要大10几岁，我到这边还是在这边啊，说的挺好。我决定到最后，今天还是顶个报纸来结束。哎，你好无聊啊！哎，那你这个报纸好难看啊！哎，要不加入对，要不加入对，哇，好厉害啊！好吧。没有绝技，根本不敢来。说到这个话题，其实我是有话说的，知道吧？他也来了，这一集疯了，大家伙。我告诉你，这是我录的第20期火星。第一次来终极特工的时候，我杨迪还有艾克里里。杨迪第1期下来以后，他就坐下了。我在这儿做了20期。哎呦，大会啊！哎呀！还有一点。我微博粉丝现在是270万，哇！我估计下面的很多高级特工应该是没有我多的。我就30多万，你买的。哎，来，哎，我想说的是，我在这做了20期，我想我为什么没有到下边当高级特工？因为我的资格还不够，我的能力还不强，这是我的问题。所以说，遇到任何问题的时候的话，大家不要怪这个环境，不要怪观众，要想想自己的反思，知道吧？对，就是我们自己哪方面可能做的还不对，或者说哪方面做的还不好。另外的话，真的迪哥，咱们2个也不是说第一次在这边见面，我们在年的时候还见过。是。其实我一直想跟您说一句话，你知道吧？就是因为您的戏路可能一直比较窄。就是因为真的，今天怎么回事？我这是来，没事，真心话哈，真心话。为你好哈，就是达人秀那边一直到现在，你的戏路一直都是这个样子，所以说真的，路宽一些对你有好处，真的。我咋了？我是，没说您咋了。建议你要演感情戏，就建议您稍微宽一些，建议您稍微宽一些。恐怖啊！就是你挑谁提议？我提议了，快结束！我提议通过了。好，谢谢。谁给你的勇气再回来的？烧饼是回来还债的，欠了我们30多个笑点。这回回来主要是又给我订票了，我又自己又掏了一点钱又回来了。听说可以交钱上火星，那我们就交一点钱就上了。没关系，烧饼，我觉得啊，如果今天没把笑点还清楚，你应该是不好意思再来了。你为什么笑要这么笑？萱萱，你咋了？我最近拍广告。要一直吃东西撕嘛，然后把嘴巴撕裂了。但是我这个人很爱笑，然后每次就伤口愈合就一笑裂开，伤口一合就一笑裂开。好的，我现在笑只能捏着它笑。接下来欢迎所有来参加本次会议的终极特工，张雪峰老师、陆思小朋友、温小雅同学，还有我们的甘雨哲。王艺林、梅娥姐、绝美汉服新人，欢迎蓄发明志新人、笑点记录新人、极速啪啪新人，欢迎他们能够以30秒钟摆出60个以上的造型的专业 model。哎，我看过他的视频，哎，好，15秒。30个动作，开门都没有他快哎！哦，这招大家都可以啊。这什么了？陆振哥，你就别做了，你年纪太大了，看上去恶心。是不可以做。哎，好想看宇哥来一次，这有什么难呢？专业老模。干什么啦？哎呦喂，OK 的哦，OK 的。
哎，这样很适合卖一些肚兜啊、内衣啊，对，可以做我们就没有洗澡了。有的。我觉得特别的厉害啊，而且真的是术业有专攻。他们每天有的时候多的话，将近要拍1万张。哦，哎呦，我也有这样的朋友，他们虽然很辛苦，但是他1个月下来收入达30几万人民币，这么多啊！难怪已经形成了肌肉记忆了。当然，我们今天还有最后一个特别邀请的这样的一个物种，我们要重点介绍一下，他们的名字就叫做细心的网友，给大家打个招呼。今天把他们请过来呢，就是接下来要有一个局情质询的环节，我们非常非常希望就有更加直接、更加尖锐的问题，直接就问。好，薛之谦，又来了，说什么？你应该比咔咔星的人还要辛苦，你1个月挣多少钱嘞？哇！局长这个太狠了！你1个月的工作量大概是多少？哎，1个月大概能休息1天，最多了。1个月休息1天啊！你就这么算吧，1个月只休息1天，就工作29到30天，他的收入应该比那位姑娘要略高一点。我们计算画上等号，30万1天的话，1个月都是900多万的收入。1个月哇！前锋在圈子里很多人都说，你只要在入，没有脸了。很多人都问我这个问题，说，哎，前锋为什么总是跟着我们的局长？你是不是离开局长以后，你都不能做主持人了？这个我要讲句公道话。哎，来，其实你们都没有发现一个事实，真正的意义就是我离开前锋，我不会主持。哇，厉害哦！哇塞，这个回答，天哪！郑哥上来，我来问一个问题。好，朱正哥最近的那个工作人生都和薛之谦绑在一起了哈。对哎如果有一天薛之谦不要你了，你觉得你还能在娱乐圈立足吗？又挑事！哎呀，薛之谦说只要他红着，绝对不会不要我。你们说薛之谦红不红？好。然后薛之谦真的就算不要我了，我还可以退回我的主业婚庆主持。1年有365场婚礼，就有365个祝福。1年有365个婚礼，就有365个祝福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各位细心的网友啊，有什么想问的？来，中间那位年轻漂亮的姑娘，我想对那个不常来开会的烧饼，根据你的观察，郭雪芙和沈梦辰，如果选一个作为老婆的话，你要选择哪一个？必须选择一个。选郭雪芙和选你指着他说，你确实很久没来了，你指着他叫郭雪芙。都不认识我了是吧？肯定会选择雪芙，为什么？因为她生不了儿子。哎，这我怎么话生不了儿子呢？啊？你怎么会说人家生不了儿子？这怎么说话呢？这个话你要跟我说清楚啊！怎么说人家生不了儿子？你怎么回事？这要打架了揍！他，揍他！我为什么生不了儿子？我跟你说，一般腿粗的女孩都生儿子。哎，我当定了，我怎么就生不了儿子了呢？那你非要嫁给我吗？那我还是别生儿子了吧。哎，是的吗？我烧饼好嚣张哦，完全不顾及杜海涛感受的。还有谁有问题？那位穿黑西装的那位男生，哎，局长好，我发现您几乎跟所有的名嘴都有同台较量过，但是唯独没有跟蔡康永老师同台过，您是不是怕输给他？我要告诉大家，只要火星情报局的粉丝敢突破200万，我就敢把蔡康永请到火星开会。还有问题吗？那位小姑娘。我想问一下郭副局长。哦，郭副局，这是你，是我吗？你就是郭副局长。我想问一下郭副局。我发现所有来过火星的特工都会爆红，为什么你现在还是只有这一个节目？是不是在火星出道以后已经是你的事业巅峰了？哇，这细心的网友真的是搞事情哎。其实节目不是我的强项，那我觉得我应该要做的是把火星做好。你还想把火星做？我在努力了。雪芙认真嘞，被人说到心坎嘞。哇，雪芙有内疚了，我的天哪！所以就是还没有到达巅峰这件事情，我还在努力中。好，非常非常真诚的讲了，他很希望自己通过不断的努力把火星做垮。做好啊！做什么？做好哦，做好。
还是那个规矩，想要来现场指教我们的，来扫一下这个二维码，亮出你的发现和质询给我们看到你的真本事。火星特工呢，从来不害怕正面的交锋，就怕你不敢来。各位特工，现在正式开始提案了。来，让我们有请薛副局长。近水楼台先得月嘛，这是我的大哥朱桢，请出列。好的，哇哦，可以哦。我发现，哇，这是80年代的份儿哎。他是老派主持人呐。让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。你真的有好老派的感觉。要不就来一套动作。我发现，还是要走自己的 style， 对不对？撒谎过后必有倒霉的事情会发生。哎呦，真的，此话怎讲？这个是有切身体会的。有多少头发就多少头发嘛，别硬撒谎，弄一些假发片。跟你一样的那顶我已经在做了。你知道他这头发厉害到什么程度啊？他这新科技，就整颗可以拿下来以后，第2天整颗套上，不用洗头的。真的假的？特别方便，超厉害，可以用1年，就是上去下来，上去下来，上去下来。火星情报局第3季最后一期的最后一个结束动作，你把发套。你答应了，最后一期就保你来了，多好，是吧？是不是多好？那我就不来了啊。我们来说一下，其实人呢一撒谎就会心虚，是我的一个好朋友。然后他呢喜欢上了一个女孩，然后这个女孩呢是特别不喜欢有钱人，但这个男孩子就想我一定要隐瞒自己家里面很有钱，就跟他撒谎。朱桢，你是不是看韩剧看多了？后来这个男的得了白血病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没有白血病啊。然后发现他们两个其实是兄妹。对对。一般都是这个桥段的韩剧，因为后来呢2个人就恋爱了嘛，就这个男生要刻意要表达自己非常没钱的状态，但是有一次回家，那个女孩子就问他了，哎，你是不是骗我？骗你什么？你说你没钱啊？你戴那块手表，我在网上查过了，挺值钱，最便宜的样子都要60万，一下子就乱了阵脚了。你想啊，没有啊，没有，不值钱啊。这个手表就400块，是在网上买的。既然是这样的话，你自己到厨房去看看吧，已经被我榔头敲得粉碎，摆在那边，表带都剪掉。哎呦！然后出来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为什么？他说我在钱包里面看到一张你和一张老女人的合影。你是不是被包养的？你骗我！老女人，她妈妈跟妈妈吧？对，跟妈妈解释都解释不清，女孩子就走了。后来一段感情就结束。那女孩子有那么不爱钱吗？哎，薛之谦，你是一个很乖的孩子。我好怕我这个故事也垮掉，因为好无聊啊。你这好怕。没事，真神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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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最棒！加油！你最好！我爸爸是一个写书法的人，写书法，然后我小时候这个。好可乐呀！这下真垮了。我的天哪！我想帮你，我想没事，谢谢你啊，超炳，辛苦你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我爸爸是一个写书法的，他写的书法，他喜欢写着写着自己看一眼，坐下来这样欣赏一下，然后他总是站起来坐下来，站起来坐下来，我就等他突然间站起来写的时候，把他的椅子抽掉了，然后他手上拿着毛笔蘸着汁很想看翻过去，然后哇，整个毛笔都是溅一地黄嘛，地板上都是，他回头就这样看我一眼，因为房间里就我一个人嘛，你知道我说什么吗？不是我，叮咣叮叮叮叮。然后第2次，小时候不是家里没什么钱嘛，对吧？爸爸就2000块钱，那是我们全家用的家当，他放在信封里，写完放在抽屉里锁掉，我就偷偷跑过去偷给100块，请全班的同学去吃路边摊嘛，吃到大家吃不动，我觉得不错哦，再偷100块，死了，你知道吗？那200块对爸多重要的嘛？后来问你谁偷我的钱，谁拿我钱？当时就我跟我奶奶2个人，我看一眼奶奶，不是我，叮，奶奶也加入打你的队伍，难道是我吗？打拐杖因为奶奶我长大一点了，那时候我告诉你，我家里条件好了，家里有钱人出来门，那个门都啪啪啪关6下那种，咣咣。我就喜欢坐在车里这种感觉。我爸说那你在车里等我好不好？不要乱动车子啊，不要乱开啊。他去超市买东西了，我前排一坐，开玩笑，没学过开车，哇，冲到路口，但是那是停车场嘛，就看到我那个车整个一辆车出去了1截，没有在车位里面。结果我爸爸回来了，谁干的？不是我。不是我，快点，有没有垮掉？没有，没垮。而且说实话，只有你一个人，你爸爸也是，为什么？爸爸为什么要问啊？因为爸爸知道他若干年之后要来上火星情报局，需要这样的一个梗。爸爸给你的惯子，爸爸老是配合他。我突然想到，我奶奶小时候，
也是吓我们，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在老家是农村嘛，2楼是那种阁楼，就有老鼠在楼上嘚跑来跑去。然后呢，我们也是吵，吵。我奶奶就觉得一直吵到她睡觉，她都很烦，她就说：“你们吵吧，楼上跑的是爷爷。”我爷爷不是走了很多年了嘛，好吓人。我吓得马上去睡觉，但是我一直在想，爷爷跑得太快了，小碎步啊。而且好多爷爷，有的老鼠成群结队，好多爷爷。这宇哥，您撒过谎吗？当然撒过，撒谎撒到头发都白。我现在讲这个故事不是我自己撒谎，我的孩子撒了谎。有一天，他手机在我们房间里面，下来之后就说手机不见了。那我就跟我太太商量，我们觉得他一定是因为想要换手机。但是呢，在这个时候我们就没有揭穿他，我们就当作没这件事情。后来我老婆就跟他讲，我已经吃到50岁了，你这种小把戏不要再骗我了，你自己想想你要不要承认？最后他就承认是他的错。但是我跟你讲很奇妙哦，因为他犯了这个错，我们从头到尾没有骂过他一句。对，然后从那个事件开始之后，有什么话该做什么事都做什么事，功课也变得很好，真的很奇特。就是因为你处理的方式，有小孩的时候，你对他进行教育的时候，真的要骗他。我们家小木木现在可以背很多唐诗，2岁8个月，因为他喜欢奥特曼打怪兽，我就骗他，我说奥特曼打怪兽，怪兽最怕什么？咒语。他说要背唐诗，爸爸教我咒语，我说。咒语就是唐诗，我要背唐诗，然后我就开始教他，他现在可以背好多。这样可以，这好厉害哦！他会不会长大之后觉得奥特曼是唐伯虎之类这种人？哈哈。我是有一件事儿，老薛知道，因为在结婚之前，我想给我老婆一个惊喜。当时我就想，她喜欢谁？喜欢滨崎步。那我就想，哎，我是不是应该在结婚的现场？你演滨崎步啊？我想演一首冰淇淋喜欢的歌，我都想吐。滨崎步突发，你想想看那感觉，还在唱跳哎。而且滨崎步腿好粗。然后呢，就我去网上去买滨崎步的衣服，还买了这种丝袜3连套的那种，变态，就全部都弄好以后，我在家里面对着那个镜子里面，我就开始各种跳。后来呢，我就突然之间我发现，哎，就是他不太会跳。我想算了，因为套着丝袜嘛，我就脱掉了，然后把衣服全部都藏好。但是我把那个破掉的丝袜就直接扔在垃圾桶里面。后来我老婆回来以后，她就说：“哎，这个丝袜是谁？这什么意思啊？”啊，我说这丝袜薛之谦的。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是真的。我还跟他发信息，我还莫名其妙口碑变很差。他说那个丝袜是你本人穿的吗？不是，我说昨天晚上薛之谦去我家，然后他说那薛之谦在你家怎么会有丝袜呢？这丝袜是什么意思？我说我的女朋友呢。圆这个谎你多难，我还想给他惊喜，他是破洞的，你知道吗？拉的还很开。然后他说薛之谦为什么会有丝袜？我说薛之谦，你懂的。见面的时候都问他，哎，有没有那个什么试探，你知道吗？跟一个女生到朱真的家去啊？我说啊，有。其实我们的撒谎这件事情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还少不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没有谎言的世界，有的时候也蛮可怕的。你是可以说实话没有错，但是你说实话不代表你要变成一个混蛋。就是有些事情其实它不能说是谎言，它其实是一种社交的礼仪。对。我怎么觉得有站起来呢？突然想到和那个不熟的朋友尬聊，其实也是一种社交礼仪。如果这个时候说真话，就会很尴尬。一般尬聊分3种，第一种就是夸对方的皮肤，哇，你最近皮肤好细腻哦，谢谢，哇，好白哦皮肤，谢谢。真话怎么说？哇，你的皮肤好干哦，哇，毛孔好粗哦，我的天哪！我前段时间看你那个真人秀，哇，本人跟照片差很多哎，哇，你好黑哦，哇，你用什么粉底呀？哇，说的是真话，哎，还不动手，还不动手，他说的都是他的心里话，这个要编还很难编。好，没有，真人秀是我自己啦。第二种夸身材，哇，宝贝，你最近身材好好哦，哎，你应该是那种怎么吃都不会胖的女生嘛，哇，真的好羡慕哦，天哪，身材好，穿什么都好看，对不对？哇，雪芙自己都听不下去了。如果说真话的话，就是，哇，你最近是不是又胖了？你看你腰好粗哦，我的天哪，快跟前锋的头一样大了。他的腰怎么跟我头一样大？神经病！好，第三招，女生在一起夸服装，说哦，这件衣服特别有品味，这件衣服应该是 black white
elegant， 哇，应该是从 Paris 刚回来，对不对？哇，你有没有许愿？哇，好时尚，我的天！实话实话。哇，这件衣服真的好大吗？天哪，沈梦辰你完了！他说的真话。Oh my god！ 姐夫，我靠，好狠啊！他今天火力全开。这一趴下来，他们两个真的没办法做好朋友了。局长，我跟你讲，我前几天去参加一个朋友的婚礼，他妈妈是非常活泼开朗的人，已经80几岁了这样子。然后我第一次见到他，然后他就是这个跟我这样就这样妈妈这样寒暄开来的。他最后问我说：“你觉得我怎么样？”你朋友的妈妈这么容易就看出你的为人吗？是不是？她真的很活泼。然后我就说我妈妈好开朗啊，一定是一个很正能量的妈妈。你把整个的会场的气氛弄得非常的好，真的是很棒的妈妈。你知道那个妈妈已经她直接到什么程度吗？你都没有别的形容词了吗？你就念这点书吗？你不是演艺人员吗？你不是应该讲很多很好听的话？你就只有这点形容词啊！就是我第一次马上就被塞了一个耳光，就是交流的过程当中，你要想好很多很棒的形容词。有一些词，这个词汇还是要有了。但是我想到我第一次和戴军哥见面的时候，他也是说了实话，但是他用玩笑的口吻说了，我觉得还行。总说，戴军老师好，我是杨迪，我们是第一次见面。我们俩肯定是第一次见面，因为你这个长相，如果我见过的话，我肯定忘不掉的。你有觉得一下子距离就拉近了？就拉近了，因为他开我玩笑嘛，但我在背地里就诅咒他。没有了。我也跟戴军老师特别不会聊天的说过一次话，我说这是第2次跟您在一块录像，第1次是我15的时候，剪了，把这段剪了。说明加油啊！有的时候会群体的说谎。我突然间觉得，我们现场的这些观众朋友，他每一次的笑声跟掌声，是不是也是出于礼貌，给我们穿上了皇帝的新衣啊？有的。没有吧？来，我们问一下，温小雅，是真的要说实话吗？那还是别。天哪！你要说什么？说明这个实话很难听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我就当场把你勒死。对。现场其实只有一个特工真的能让我发自内心的笑出来。不会吧？就是杨迪。对。不录了，算了，完了，我走吧。人家听我解释。杨迪，你坐那儿，